当时的新闻跑完了，大概完成完之后，就会进入到我们这个学期要介绍的第一个电子元件的最基本、最简单的电子元件二级体。那在我们在这个课程里面的话，会有一些 DM 教授这样子来说这个二级体的一些特性。那当然我们在电子学的时候都已经学过二级体它的一些基本操作。在这门课的话，待会会比较就是前面两章学到的一些那个半导体物理的知识，来让大家知道，哎，为什么这个二级体在不同的电压情况下，它的电能有什么样的效果？那当然，首先我们先把那个第二章最后部分的一些有关于载子传输现象的内容，再大家来稍微介绍一点。那大家应该还有印象，我们在这一章的最开始就开始提到说，这些半导体材料里面的载子，它的移动速度是会受跟那个它所施加的电场成正比。在这里介绍牵引力的东西，包括电子也好，电动也好，他们都会跟你所施加的那个电场呈现这个线性的关系。那大家知道说，电子和电动的话，他们也会有不同的临时有时间量不同的区域的小质量，那当然那个波比的牵引力的话也会有所不同。那当然这里这两个之间的差异的话，也跟这个概念的一个体系它有关，而且都是同样的区域移动在一个相同电子的方向之下。那我们这一段要跟大家补充讨论的就是说，其实我们在施加不同电场的话，并不是说它在不同的电场强度下都一直是维持这个线性。特别就是说，当我们增加的电场越来越大的时候，其实它那个线性就有点跑掉，它会有点像是我们左下角这一个图形。我们左下角这一个图形的话，你看的话，就是在不同的电场之下，它本身这个两种载子，就是电子和电动，它们被这个电场所驱动，所让它被推动的那一个这个驱动的速度。那我们前面一开始讨论的话，就是说速度等于 U 乘上 E 的话，呈现线性的话，我们单纯都是考虑在比较电场强度比较小的。那这个强度比较小的部分的话，我们一样是讲叫做就是它的这个线性驱动，它的确就是在电场比较小的情况底下，它这两个载子的移动速度的话，都会跟所施加的这个电场成正比，有这样线性关系。可是，一旦现在就是加的电场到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范围里面的话，它本身慢慢的这两种载子的速度都会逐渐的缓和下来。就是说，原本如果我们预期它一直呈现线性的话，其实就是说，在比较高电场情况之下，我们预期它的那个速度是会比较快，可是我们实际上量测出来的结果并不是这样。那我们就把这个现象叫做那个高电场的这个效应，就是说，当它本身在这样子比较强大的电场之下呢，那这些载子它们本身移动的速度的话趋近一个饱和，而且在这个情况底下，它的速度呢就不再跟我们的那个电场还有牵引力有呈现这样子的线性的关系。那它这边底下的话，就是说，我们把就是说要归纳起来，它透过一个实验的名称，它去整理出说这两种不同的载子的话，其实它们会跟你的饱和速度有关，然后也跟你所施加那个电场大小有关。可以带进来这个事情，那但这个事情的话，相对我们前面那个描写进去的这个 B 等于 μ 的话，其实这个事情并不是那么的重要。不过我们要晓得，就是说所谓的高电场效应的话，就是在针对一个半导体材料，它里面这两个材质的话，如果它是处在一个比较大的、比较强大的电场的情况底下，它本身的移动速度会趋于一个饱和速度，那就是有这样子的那个增加幅度减缓的一个趋势。好，那这是前面这两个。那个区间的话是，就是说对，像是那个细致的那种，这些半导体材料，它本身有这样子的特性嘛。那我们发现说，另外一个很重要的那个半导体材料生化家的话，我们先看它的结果。
料，然后它这两层里面的两种材质，所以总共有四条曲线嘛。那我们刚刚看的那两条的话是蓝色的，这个这两条都是属于细，那当然它分别就是实线的话是细里面的那个电子，它在不同电场下它的本身的交易速度嘛。那虚线的话就是在细里面变动，在不同电场下的交易速度。那另外黑色的话就是分别是再生化家里面这两种材质的交易速度。那你会注意到说，在这个图形的话，它最上面这一个就是针对生化家里面的电子的话，它的特性又跟其他三条它不一样。你看，它就是说，因为我们其他三条的话，就是它线性上升完之后呢，它就趋缓，就是趋于一个饱和的速度，它就不再那个增加幅度，在这样子在低的 U 一嘛。那你看这最上面这条，它不但趋缓之外，它还往下掉，就是说本来在比较高电场情况底下，它的速度比较低电场的情况下的速度比较慢。那这是为什么？这个其实就是跟它本身的那个能量对撞，不但我没有把它解出来，我再把我们前面的那个两个图形完整呈现出来。我们只要看这边的图形哦。我们这边的话就是对系来讲的话，但我们在这里讨论的话是它是建筑的相反，而且它是在不同动量下的那个波幅跟波峰，它这是在相同的那个动量之下。那我们这里要讨论的其实跟动量不一样没有关系，而是跟它生化在这个材料的话，它这里有一个波幅，可是离它很近的这个地方的话，有一个也是，如果你把它完整画出来的话，这里也是一个波幅的存在。那这个波谷的话是相对来说的话，就是说造成我们在一个比较强烈电场底下呢，这边的电子的话，它不再是单纯的聚集在一个最低的波谷，它可能会跑到它离近的这个波谷的这样子的特点。那我就把这个生化在这个能量的对撞图的上半部分把它拉到我们这里的讨论。这里就是我把那个能量对动量图的那个图把它拉过来。刚刚不是所有的电子全部都是聚集在这个那个能量最低的这一个波谷吗？那我们现在就是说，当我们施加一个比较大的强大的电场下呢，其实这边的电子它有一部分会转移到临近的那个波谷这样子的有那这样子的情形。那这两个波谷啊，其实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说对生化家来讲，最低的这一个波谷的话，在子在里面的话，它本身的那个红壁的离线率是比较高的。而转移到这边的话，就是说你同样一颗电子从这里到这里比较强的话，电子跑到这里的话，它的迁移率反而变比较低，所以你就可以感受到说，哎，假设有部分的电子从高迁移率就低能量这个波谷转移到低迁移率，那稍微高能量这个波谷的话，它的那个迁移率我们必须要把它做一个有点平均这样子的一个感觉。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的成分的话，才会造成说它对生化家来讲，它在高电场的情况底下，它不但那个速度增加幅度趋缓，而且还有往下掉的这个趋势，主要就是跟它的能量对动量的那个平均性有关系。那我们同样也把这样子，就是反而在高电场情况底下，速度趋缓的这个效应的话，我们就把它叫做转移电子效应。所谓的转移电子，就是说有部分的电子从生化家的那个导电带那个最低的这个波谷转移到临近的另外一个波谷的位置，它这个临近的波谷它的那个迁移率的话是稍微比较高一点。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来讨论说，哎，为什么是它有这样子？还有把它分成三个情境来讨论。当然就是说，第一个情境的话，就是我们要知道的，它全部都是聚集在这个能量最低的波谷的位置。那另外的话，中间这一个话就是说，哎，有一部分的话是转移到临近的这个波谷，然后第三部分的话是全部转移到那个临近波谷这样子的那个情形。那当然，我们现在就是假设这边那个导电带的那个电子数量都是固定的，就是说，假设这里有那个 N 颗的话，那你如果部分导电过去的话，这边变成 N 1加 N 2，那这两个加总起来的话，是维持那个导电带相同的那个电子数量是那个 N 颗。好，那当然第三个话，这里就全部都是 N 颗。那我们现在就是来
讨论一下，因为我们知道说它这些电阻在不同的位置的话，它有不同的切入，所以我们就把它带回，就说在这个上面开始讨论到这个导电路的这个事情。先讲一下导电路的这个。导电路。你在十二页这边，你到底是提到说一个半导体材料它的导电率的话，是等于它的那个迁移率乘上它的载体的浓度，然后再乘上一个单位电阻。那我们就利用这一个式子把它带进来，看说，这个生化家它导电带的电子在哪个位置的话，会有怎样子的情形？那当然我们刚刚提到说，假设是中间这个同时在这两个波谷的话都有电子的话，那其实我们导电率要稍微修正一下，因为就是说总共有 N 万颗电子在下面，而在这个位置最低的那两个波谷的话，它的迁移率我们假设是 U 万好了。那 N2 就在这边，它的迁移率的话是 U2， 所以我们的导电率就要把它稍微修正成或者是这样子的两个他们各自贡献一部分。那当然后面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用那个 U by， 就是像是有平均的这样的概念来描述它。那为什么我们不知道为什么可以把它写成这样子呢？其实就是还蛮简单的。我稍微再摆个图稍微提一下。迁移率的一个有点平均值这样子的感觉。那我们现在要来算一下这一个 mu bar。那这个 mu bar 的话，其实前面这个 n 的话，我们知道说 n 它就是等于 n 万加 n。所以这样透过这样子的式子的话，我们直接就可以写出说这个 mu bar 的话，它是等于 n 万加 n 分之 mu 万 n 万加上。所以有一种平均的那一个概念，就是说，你就是从它基本的这样子来，最原始的这个定义来讨论的话，你就可以知道有这样子的结果。就是说，最主要的特点就是因为生化家这个材料，它的能量对动量图，它导电带那边的图形的话，会有一个波谷的所在。那在高电场底下，它的会造成说它的电场往外转动，把这样子的现象叫做转移电子效应。那它因为在两个不同的波谷，它有不同的迁移率，所以到时候的话，这整块材料它本身的那个迁移率的话，我们要稍微把它修正一下。那当然，你修正完之后，你得到这个 mu bar 的话，其实就是说，在这样子的电子的分布情况底下，我们本身这个载子哦，可能这个材料它内部载子的那个跳跃速度的话，那我们就直接用 mu bar 去乘当下的这个电子大量的这个跳跃。三个情形再把它用这个这页的图片把它整理一下，因为其实上面这边写的是三个电池，而不是最小。我们知道说，第一个能量哦，那个电场最小的话，所有的电子总共有 n 颗嘛，那全部都是聚集在底下的这一个最低能量这一个波谷，所以这个 n 万的话，假设那边的波谷有 n 万颗的话，其实就是等于总数，而在比较高的那个临近的波谷的话，那边是没有电子的存在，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它的
这些电子的标的数据的话，就是 New One 就是说我们的现在预存在它的电厂。那当然就是说，假设全部转移过去的话，就是说你的 N2 都跑到 N2 那边的话，那当然也是 N2 那边的电力为主。那介于这两个中间的话，它的切入就要用白板那边的一个类似平均的这样子的概念去把它呈现出来。当然比较知道一点，就是说这些电子的那个总数的话是有所改变的。所以既然我们可以把它分成这三个区段的话，我们当然就是如果要把它做出图形的话，就是不同电场情况底下它的速度的话，我们知道在那个电场大小是介于就是比较小于那个 EA 的这个范围里面的话，它是以主要就是说以 N1 这边的 New One 的那个介于为主，所以它在这一段路的话它是呈现线性的。那一旦就是说大于一比较高电场情况底下，它全部都转移过去了，所以在这个以后的话就是以这边呈现线性。那介于这两个中间的话，就是它会有这样子的那个趋势，就是以我们那个白板这边写到这个式子，也就是说它会有一个区段，中间这个区段是你的电场加的大，反而它的那个速度是往下掉的。那这一部分其实就是在样子下学期的一些微波转移电子的这个元件会用到它这样子的一个特点，然后就是呈现出我们想要应用的一些结果。所以这边的话就是高电场效应，也就是说当我们对生化在这个材料它施加一个比较高电场的话，它因为它的能量动量的图形的结构是这样子，是它这样子切入变化的结果。好，那最后一段的话，最后一个这个载体在半导体材料效应的话，叫做冲击离子化效应，或者是雪崩效应。那这个雪崩效应的话，其实你从它的名字来猜的话，你就知道说，我们在电影啊，或者说在一些其他的那个电视剧等等看到过雪崩这个现象的话，大概就是说，可能有人在一个布满白雪的山头，那他可能拿一个小小的那个雪球，把它丢下去之后，他就有那个雪球就一直滚，一直滚，越滚越大，然后到最后可能就是一发不可收拾，会变成是那些雪崩的这个量的话变得很可怕、很大。那我们这一个雪崩现象的话，其实就是类似的这个概念，也就是说，我们先要回到第十页这边，我们提到说，既然当我们对一块半导体材料施加一个电场嘛，那我们知道说从它的那个年代图的呈现的话，加正的电压是不是会比较往下掉？那我们在前面这里的讨论的话，就是说这一个电子的话，它的确是会往那个多半边去被它吸引，往那边去跑，可是它并不是说真的是顺着这个斜波滤化机下来。我们在这里的讨论不是说，它会先往右边去冲，然后它在这里的时候是具有稍微比较高的这个能量嘛。那它会到时候的话会释放这一部分能量回到这个位置的 EC， 然后它持续的又被这个你家的那个正电压属性还有往右半边去冲，所以它会整个电子在里面移动的那个情形，然后会是有点这样子锯齿状这样子移动。可是我们在这里的讨论就是说，我们家的电场就是电压的话是还没有说很大，只是说它只是让它有一个速度。那当然我们知道它在这个位置的话，它的能量是比 EC 还要稍微高的。那我们这里的雪崩现象，我就用到这样子的概念。可是我们等于是说，它现在的所施加的偏压所产生的电子在里面的电场的话是相当强大的，所以你看它这个倾斜的幅度比较大。那我们现在先看这个第一颗的一个电子，一样啊，它就是被我们加的这个很强大的一个正偏压在过半侧的话，这个电子它就冲过来跑到这个位置。那它在这个位置的话，相较于像这个 EC 的话，它现在是具有比较高的能量，也就是说它冲过来的那个动能的话是很高的，所以这个动能很高的话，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它就会去打断我们这个材料里面的那个
因为你知道说戏里面的那个共价线如果被打断的话，像是如果说我们给它能量的话，打断它是不是就会出现额外的电子电路对，因为它就是本来的间接被打断，所以这里的话等于说第一颗电子它在高电场情况底下，它本身带有很强大的动能，然后去往右半边冲，然后冲的过程当中，它在这个位置它去撞击了这个位置那个戏里面的那个共价线，所以它一撞的话，这个撞击就去释放它这一部分的动能，所以它一样会这个第一颗的话会回到最底下的意思来，可是同一时间因为它的撞击。伴随而额外产生了一组的电子电动对应，就是这个二跟这个二 plus。所以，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这个整个过程。原本是只有一颗电子，它在很强大的电场底下具有很大的动能，然后去冲去撞击，撞击完之后，撞击过后释放能量，它回到底下的 EC。可是因为它的撞击打断了共价键，然后额外产生二跟二 plus 这样子的电子电动对，所以整个过程完之后呢，它的宅子的数目从原本的一颗电子变成是那个两颗电子加上一颗电子，也就是三颗宅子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好，那我们把整个过程讲，为什么我们会说它是一个冲击力装，是一个雪崩的一个现象？因为你看额外产生到这个位置的话，变成是不是有三颗宅子，就是两颗电子一个电动在这个位置嘛？那我现在强大的电场还是固定不动，所以比如说上面这两颗电子的话，还是可以被这个强大的电场所驱动，所以他们这两颗电子的话，同样也会具有很大的动能，继续往右半边去冲。那它继续往右半边去冲的话，同样它可能到某个位置的时候，又再变成有两个角在那边去撞击。就你可以两颗的话，在这里如果两颗都有撞到的话，它就会在额外这个位置变成是，但我们这里没有画出来，它可能如果说两颗都有撞击到的话，它会变成是有，除了原本两颗之外，还有额外的两组电子电动都会产生。所以你看，就是说原本的一颗变两颗，然后两颗的话变四颗，就是这样子越来越多的话，到时候就是在这样的强大电场情况底下，这个材料里面会突然间出现很爆量、大增的那个宅子在里面。那我们到时候如果去量测它的电场的话，也会有一个比较暴增的这个情形。那我们就把这个现象叫做那个雪崩现象，或者是说冲击力转换的这个现象。OK， 那当然除了刚刚导电带这些撞完之后的这个电子可以再度去动，所以底下我们刚原本在第二个位置这个二方产生的这个电动的话，它也会受到这个电场往反方向去跑。那它如果说它获得足够的动能的话，其实这个二方它过来这边也可以去撞击，然后除了原本之外产生四跟四方的那个电子电动对。所以你看，就是说原本一颗的话变成是三颗，而这三颗的话，它们都可以进一步的再去撞击。再一次数变多的 ，OK， 那这边的话就是它基本的这个流程。那我们来稍微讨论一下，就是说它的这个能量和动量的之间的一个关系。那我们这里最后的话是希望说去导出说，到底它这样子施加的电场至少要到多大的程度才有可能有这个雪崩现象的出现？好，那当然。首先的话，我们这里有做假设，就是说我们先看一下原本的第一颗到当它发生第一次撞击之后，就是说除原本的一之外又多了二跟二方，那我们就针对这三颗的那个宅子来稍微讨论一下好了。那首先的话，我们在这里的假设，我们都假设他们这三个宅子它的本身的质量有效质量是相同，但我们晓得说在真材料的材料里面，电子和电场的有效质量是稍微不一样的。不过我们这也只是一个很粗略的那个讨论，所以我们假设这三颗宅子的有效质量都是 M1 好了，所以最一开始的话，一这样子冲进来，它的第一个动能的话，就是说假设第一等式的左半边的话是第一颗电子它冲过来的那个动能，知道是二分之一 mv 平方吗？而我们假设就是说这个电子它在一个比较高电场情况下是一个饱和速度，但这个饱和速度。前面这边有稍微提到，就是说它可能慢慢的会趋于一个饱和速度，所以指的是它在一个比较强大的电场情况底下呢，它以饱和速度去移动。所以这个等式的左半边的话，就是第一颗电子它在这个高电场情况底下它具有的那个动能。好，那接下来的话，当然这个依据我等一下再讲，我们先看一下说到时候变三颗的话，那这三颗它还是会持续有那个本身移动的速度，当然这里。
个数或者三个的总 total 的那个总动的话，应该是每一个是二分之一 n 1 vn， 对吧 ？vn 就是说这三个撞击完之后，它本身移动的速度嘛。那这里三的话，三倍就是因为有三个，所以我们等式的右半边的后面这一项的话，指的就是说这三颗碗它们本身以 vf 的速度去前进的话，它本身就有个动。那这里的能量会守恒，就是说我们撞击的能量是动能是这样嘛？那它本身之后的动能是这样。那中间这个 EG 在，这 EG 的话就是说，就有点像我们在前面提到，就是说在讲到要产生电子电动堆的时候啊，在那个26这边讲产生的时候呢，就是说一个光，这个光是能量，那能量进来的话，让电子吸收这一部分能量跑上来嘛，所以它吸收的能量至少要等于它的能系才会产生一组的电子电动堆。那我们这里是照光吸收能量，那我们回到我们这里的这个撞击的话，我们是透过撞击来给它能量，所以你给它的能量至少也是一定要至少等于EG 的大小，也就是说这个能量至少要这么大才可以让它的那个共价键打断，然后产生一组的这样子电子电动堆，所以我们必须要满足这样子的量所，就是说你进来的那个等于它有一部分的话必须要去等于是说被打断这个的那个共价键，让它产生电子电动堆至少你要被它的那个东西的大小才够打断它，才可以让它产生一组的那个电子电动堆。那还要再加上这三颗载子的时候，他们往各自的方向前进，他们总共具有的这个动能的大小，所以它必须满足这边的这个事实。这个事实，我想大家现在已经理解，就是说，就是撞击前以及撞击后，还有在撞击的过程当中的话，它的一些那个能量的关系。好，那它除了必须满足这样子能量所之外，它第三颗载子的动量也必须守恒，也就是说，额外的我们要得到这一个事实，也就是说，一开始的话，第一颗载子它的那个动量的话，你知道动量就是质量乘以那个速度嘛，所以 m 1乘以一开始它本身移动的速度 vs， 然后等于后面这三颗的话，它们也都是 m 1，那每一颗共同速度数 vf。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要透过这里跟这里这两个事实呢，我们要去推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说，至少我们要对这个半导体材料施加多大的电场，它才可以让它有出现这种旋风的这个现象。那老师当然一样是在那边稍微跟大家补充一下，但这里最后出来的结果的话，并不是说那么重要，因为如果你有看课本的话，你会发现说它不同的那个半导体材料的话，其实它要让它产生这个冲击粒子化的话，要考虑的条件还蛮多的，而且不一定刚刚好是对于我们这边推算出来的结果，而且我们这里的推算的话，其实有做一个很粗略的假设，假设这三个载子的有效质量都一样，那我们知道说，其实事实上的话，并不尽然真的是这样嘛。不过我们还是稍微把这一段的那个讨论把它补充完。对，是我们知道的第一个，它的那个能量必须守恒的这个式子。OK， 那另外的话，动量守恒的话就是 m1vs 等于三倍的 m1vf。好，那我们要透过这两个式子来稍微去观察一下。那从这里的话，当然我们可以把 m1 都把它运用，我们就直接就是可以得到说 vf 的话应该会是等于一开始它进来第一颗载子移动速度的三分之一。好，那我这里等一下就可以把这个 BF 带上来上面，因为我知道那这样说，所以 BF 平方的话一定是等于九分之一 VS 的平方，所以带上来的话，带回上面的这些事实，你可以得到说，好，
把这个四指左右两边同时乘以二分之三，同时乘以二分之三，然后就可以得到二分之一 m 1 ds 平方。好，那这里出来的结果是怎样的？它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就跟我们在讲在最底下这边讲，就是说。你至少要，它进，就是说第一颗进来的这一个电子，它本身具有的动能至少要那么大，至少要在这样子强大电子量，它至少要等于它本身这个半导体质量容器的 1.5 倍才有可能让它有这个旋风效应的那个现象发生。那如果说只是刚好等于能吸，或者是小于能吸的话，其实小于能吸，我们知道它的电子电动对，就是没有办法因为撞击而额外产生嘛。那你如果刚好等于能吸的话，也没有办法说进一步的去有后续的这样子很多的那个载子的出现。所以我们这一段的最后的这个讨论的话，其实是一个很粗略的，需要做了很多那个简化的那个过程。那我们知道说，它这个载子至少要。动能要大于等于它的那个能吸大小的 1.5 倍的话，才有可能这个旋风现象会发生。这一页的重点，它主要是你要去了解说它的整个过程，它为什么会有这样子在这方面一个暴增的这个情况，那整个过程你要一步一步去知道说它是怎么，你要稍微搭配一下我们前面的那个施加电子厂它的那个载体，它的这个动的方式呢，对，它的载体的方式是有这样巨石状的，然后在这个高电场的情况底下，它就有这个进一步的去撞击。中间线打断之后产生电子电动的情形。好，那我们这里最后的话呢，就是说整个这样子，从极离子化、游离化这样子的现象的话，我们知道说它会因为时间越长的话，它的本身额外产生的载子速度会越来越多嘛。那我们这里就定义了一个就是游离化的一个速度。这个所谓的游离化速度的话，指的是说，它在就是说每一颗载子它移动一段距离之后，到底移动多长距离，它才会产生这样子的那个的电子电动对。那我们用阿尔法来描述它，也就是算是那种这个阿尔法的话是。看它这两种材料，还有它各自的两种材质的话，都是会受到随着电场越大的话，电场越大是越往一个左
是比较大的，因为在比较高阶层的时候，你要知道它很多这些宅子都具有比较强大的动能，那当然它整个游离化的速度的话会是比较快的。那所以我们这里就是把它的那个电子电动车的那个产生速率，这里的 G 的话，其实跟我们前面的那个 G 有点类似。我们前面讨论的是照光嘛，然后在单位时间、单位体积里面，它产生的那个电子电动队的那个数目嘛。那只不过我们在产生的过程，并不是因为我们去照光，而是因为它是在一个比较强大的那个电场底下，所以我们就是还是可以让它有那个载子数目比较多嘛。所以我们把它串起来的话，就是说，等于是在当下的那个这两个载子它的电容度去乘以它本身的这个游离化的那个速率，然后会得到这个产生的速率。OK， 那这里的话，其实因为我们在上次上课的话，我们提到那个连续方程式，所以就假设就是说，整个连续方程式那边我们的第三部分那个 G 的话，就是因为如果你有额外照光的话，它才让它产生比较多的那个载子，然后又去影响进一步去影响到它单位时间里面少数载子的那个变动。在三十八这边有一个区嘛，那我们这里如果说整个过程是有伴随这个那个冲击粒子化的话，其实就把刚刚对碰的这个 GN 把它带进来我们连续方程式的这一项的话，那你就可以用来描述说这个半导体材料或者说它到时候制作成的元件，它有在循环加热情况下它的少数载子随着时间变化的程度。OK， 好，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第二章的部分，好，那之前就有跟大家讲说，还是会按照你表定的一个时间来做自动化。虽然你上次才刚小考完，主要就是说，我讲主要还是，我们期中考的分量的话，就是只有在第一章跟第二章。虽然我们今天会教到第三章那个第二界面的部分，那不过这一部分的话，我想就。到期末考再来考，那当然就是说，上次大家已经有练习过有一些那个例题嘛，那当然这个例题的话，其实还是有可能会在我们的期末考再次出现。那当然期末考除了考那个计算之外呢，我们有一些观念，特别就是说我们前面两章的话，我们有介绍很多我们后面甚至下学期课程会使用到的观念，那这部分观念其实还蛮重要的，希望大家的。那个基础的比较稍微再打好一点。OK， 那我趁你们还有一点时间，我快速的把这一章再带大家重点复习一下，好，不然就是说这样子的话，可能也许对大家会期中考或者说我们在学这一段，可能有些有所帮助。那在这里的话，其实我们从这一章开始学习的话，我们就知道说，其实主要的重点在于说，我们前面两个。个宅子它移动的这个现象的话，你要知道说它为什么宅子会有这样子的 drift， 所谓的 drift 就是漂移嘛，它就是受到你外加的电场所驱动，那电子和电动它往不同方向去跑。那我们在 drift 这边的话，就有介绍某边的体积率这个东西，那它就是会去影响到它本身宅子在这个比较低电场情况底下，它的移动速度 v 是等于 mu 乘上 e。那你要知道这两个宅子。往不同方向走，所以它的那个 V 的话会差一个符号。那第二个段落的话，这个 diffusion 扩散的话，指的就是宅子在半导体材料里面，因为浓度的不平均，那它会从浓度高的地方往浓度低的地方去扩散。那这两个现象其实都是造成说半导体材料宅子在整个材料里面去移动嘛，我们从左边跑到右边，或从右边跑到左边，那这样子跑动的过程当中，其实就会造成它的那个有一个电流的这个成本，那我们当然。等一下会跳到后面的投影片的时候，我会再把那个一些式子再把它看一下。那当然除了这两个宅子移动的现象之外呢，你如果让它额外的对它照光啊，或者是说它去释放部分能量的话，就会有电子电动队的额外产生或者是负荷。那当然产生是让它宅子数目增加，负荷是让它宅子数目去减少。那我们把这里的整个讨论这四个现象把它综合起来，哇，我们上次上课以一个连续方程式呢。它大概就是一整串的那个有些片尾跟的那个式子来描述说，它在这样子这些情况之下呢，它的少数载体随
随着时间变化的一些程度。那当然这个延续方程式的话，我们举三个 case， 就是说你拿一些适当的边界条件把它加进来讨论之后呢，你就可以去计算出说在不同位置的时候它的少数在什么样的变化。那我们就一样可以通过这些变化来计算出它的一些扩散力的等等。好，那最后这边的话就是说包括我们今天讲的最后一半还有上次的那个冬天的宅子那个在半导体材料里面那些传输的现象的话，其实这一部分我们主要也是未来的元件里面会有部分会使用到，包括就是那个热离子发射啊，它必须要我们在热离子发射的时候讲到那个真空的接，它要高于真空的接，那一部分我们电缆车的这个现象，以及穿水两个材料距离够不够，还有不用讲这两个。那让我们来扫一下一些你的过程。这个迁移的话，它的这个单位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是一个新的东西。那你要知道，这个迁移定义的话，是跟它的这些载体的有效质量，还有它的平均自由性有关。那以及它，你说第八这个图的话，我们发现说不同的温度底下以及不同的掺杂浓度的情形，它的我们这个迁移率的变化。那当然，绝大部分趋势就是说温度上升的话，其实迁移率是下降。它的理由的话，我们在前面有讲过。那特别就是说，在高掺杂的情况下，就算温度很低的话，也因为说它本身杂质离子在里面造成很多的散射的话，其实就算在温度低的时候，它的迁移率也是有那个下降的情况。好，那这边当然就是说，一样是说针对不同的浓度的话，这两种材料它的迁移率。那我们当时在介绍这里的时候，其实就是说，我们学完扩散的话，我们知道这两个为什么他们可以把迁移率跟扩散系数画在同一个图，因为他们必须满足一个叫爱因斯坦方程式的一个关系式这样子。那它就是他们两个相除等于 q 分之 kt， 所以你可以用同一张图把它这两个那个特性把它画出来。OK， 那但这里的电阻率的话，其实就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些式子的描述呢，我们知道说在施加一个这样子的电场情况底下，它的总电流密度的话会是这两个载子都会有贡献。那我们就把它的跟迁移率还有载子浓度有关这项把它定义成导电率，而导电率的导数的话就是电阻率。那我们这里介绍第一个那个简单的实验，透过这个试点探测可以直接去量测出这个半导体材料的电阻率。那第二个实验的话，就是说霍尔家里有加电场之外，还加一个磁场。那当然这个过程就不赘述了。就是说整个这个霍尔家里的这个两侧的话，其实你可以直接去计算出说它在这块半导体材料里面载子的浓度的大小。OK， 那当然这边就是霍尔老师讲的那个扩散的情形，那以及这里定义出来一个扩散系数嘛。但这个扩散系数的话，其实最主要我们是要去计算出说，因为载子浓度不平均的扩散所造成的扩散电流。那这里面我们刚刚讲这个爱因斯坦光的关系是这个 μ 跟 d 之间的产生这样子的关系，所以我只要给你一个其中一项，那你知道温度的话，其实你就可以去推出另外一个我们想要知道的一个参数。那以及21页这边的话，我们就综合这两个那个漂移以及扩散的那个电流成分，把它加总起来的话，其实你知道说它到时候里面的传导电流密度的大小的话，其实就是这些把它加起来。那当然特别注意的就是说，在扩散电流的部分的话，那个电场电流这边有差一点。OK， 那这边产生的话，当然就是说有这个产生的。速率啊，那这也是花了一些时间来讨论说，定义出这个少数载子的那个生命周期，如果超过这样子的时间的话，其实少数载子它就会被复合掉。那我们这也是一个关闭光源，比如说在 T 点里关闭的时候，你看它少数载子被周围的多数载子慢慢的复合掉，然后回归到一个热平衡的浓度的大小。那但这个超过这个时间的话，就是它的那个生命周期。我们一样是通过这个两侧直接去两侧出材质的生命周期。那最准备的理由当然我们提到说它只是
要呈现出在当下一个瞬间它的这两种材质的一些浓度的一些变化。当然，我们这里的复合的话，如果是属于间接能系的半导材料，它的复合必须借由复合中心来那个来辅助来帮助我们完成这个整个复合的过程，它等于把它拆成两段式。不过就是说，不管是直接复合或者是间接复合的话，它的复合所以其实我们最终都可以把它写成跟它的那个少数材质的那个生命周期有关。那上面对组分分子的部分的话，就是超量的那些少数材质。那当然，半导体材料最表面这一层的话，因为有那个电晶棒元件嘛，它等于是说有很强大的复合，为数众多的复合中心在它的材料的表面，那当然就会造成说它的表面，可能如果当你考虑这种复合中心的那个情况的话，它的表面的材质数目是比较少的。OK， 那下面去放的是我们上次花了一个时间在讨论，就是说在这个灰色的 EX 这个体积里面呢，它的材质有两种原因会让它增加嘛，就是累进的跟产生累积，让它减少就是流出去的复合掉的。那我们也花了很多时间去讨论这些事情。那当然最后的话就是再把21页那边的两个变脸把它带进来之后，就是可以去观察出说这些少数材质在单位实验里面的一个变化率，以及还有这个送的关系是把它叠进来之后，针对这三个 case 我们可以去计算。得到说它的在不同位置的话，少数材质的浓度，那但这里的这个扩散产品的话，它的定义也是相当重要的一个，之后有使用到。那这三个 case， 但上次就已经都有看过。好，那以及这边的这个海因斯夏克利的这个实验的话，其实透过这边的量测呢，可以直接去量测出说这块半导体材料的那个迁移率和它的那个扩散系数。那当然我们上次也举了一个例子。所计算出来的迁移关系，它的确也是还蛮符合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爱因斯坦的关系式。那以及这个热离子放射的话，就是它导电在那边的载子必须能量过高，高于它的这个参考的这个电场连接的话，它才可以被热离子放射。那当然在能带的上面呢，包括电子氢和电子氢，只要说是从真空能接到导电带下一个 EC。功能数的话是从真空连接到变连接 BN， 那 EC 跟 BN 之间的差距我们会用 BN 来表示，那所以那个功能数的话就是两这个电子氢的力加上这个 EC 跟 BN 之间的这个差距。那最后的话就是这个量子穿梭现象，两个半导体材料如果它们距离够近的话，其实它不一定能量要做高爆破这个能障，它可以直接以量子穿梭的那个方式直接穿梭过去另外一层的材料当中。还有就是这个空间电热效应的话，我们在这里讨论到就是当下把那个有部分的那个载子注入，而且注入的那些载子，它是会去比较强大去影响到我们最后的那个电流密度。那最后的话就是我们今天第一堂课介绍的，包括高电场的时候呢，它的本身载子的高速度的话会去一个饱和，那甚至就是钾、砷化钾这种材料的话，也因为它的转移电场效应，那其实会造成它有那个迁移率下滑的那个趋势。那当然就是反而在高电场的情况底下，它的速度是下降的。那最后的话就是这个雪崩效应，然后知道这个过程。好，那这边的话大概就是我们第二章的一些重点，但是大家回去的话就是可以再稍微复习一下。好，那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那待会回来的话我们就要进入到我们的一个元件二级体连接面，来了解一下为什么它这个元件会有这些这样子的电流分析。要进入到我们在仔细这个课程的时候，第一个是元件，其实刚好第二个主题，那刚我们在这里的话就是以第二胶卷第二机位来启动我们的代表。等一下从它的那个结构来看的话，或者说我们以前在做电子学的话，就是有看过说，当你要形成这样子具有真空特性的二级中的电子元件呢，它必须准备两种啊，两种，所以是一种元件。
台车是接到一定要比较正的那车，比较富的那车是接到但是这一车。好，那反过来的话，如果 P 型那边接到比较富的那车，然后就是进入到逆天的这个区域。那我们知道说逆天的话，对这个二级体来讲的话，它几乎是没有电流的，我们都不知道实际上真实的情况的话，会有很小很小的那个逆向的漏电流。但这个我们没有把它画出来，这个知道说很小，大概是使得负九次方一下这样子的那个电流大小啊，它当然可以把它稍微把它忽略不计，就是说在逆天的时候基本上是没有电流流过。那我们就应用这样子的一个整合特性，然后让暗跟透的话其实可以做一个很多很方便的应用。那当然，随着你施加的逆向电压越来越大的话，大到某一个特定程度的时候，它这一个接面的再也没有办法去抵挡住你从下这个大的逆向电压，它就会发生一个崩溃的情形，就是它会有一个很大的反向电流，突然间这样子大量的那个产生嘛，那我们就基本上就把这样子的三个区域分别就是顺边、顺向反崩、逆边，然后还有就逆向崩溃这样三个区域来描绘说这个特质在这个不同电压的情况下它操作出来的一些电流的这个特点。那当然这个地方大概是我们在电力学都已经蛮熟悉的嘛。这样子的概念，然后共振的这样子的性质。好，那接下来就来我们就是这一门课，把我们前面两章学到的概念把它串起来。就是说，你要形成一个二级体的话，一个 P N 接面的话，首先你必须要先准备一块 P 型的半导体材料以及一块 N 型的半导体材料。那大家知道 P 型的话，就是里面它的多数材质是带着电的电动，那 N 型就是带着电的电场，它在里面。那 P 型、N 型，我们现在就是包括我们这里学的这个 P S 接面，或者包括后面的那个 D J 等等，你如果要绑它的话，就是可以带着把它这样子的一个连接，因为我们前面学到的话，大概是比较常用的可能。你现在至少第一张表的时候，你不要有空去画说，P 型的半导体，它对应到的应该就是下面这个还是。下方是低的这样子的位置嘛，那 N 型的话，反过来它的电子成就它是上面低的位置。那现在我们的困难就是在说，当我们要把这样子两个固定的材料把它接在一起的时候，那它的能带子到底该怎么去处理？那其实我们这边先讲结果该怎么处理。然后我们在第五页的时候，我会讲说为什么它是这样子。首先就是说，你包括我们现在只有两个材料，就先把这两个材料的能带子把它。画出来，那你未来在一这一项学到后面是三层材料的话，其实一样是三层材料，可以把它独立的等等画出来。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是来讨论这个上面这个大的这个热平衡模式。热平衡就是说，我们把材料接起来，那但是我也不去对它施加任何的电压，不对它照光，在一个最原始的这样子状态，然后把这每一层材料接起来。那当然这里是 P N 这两层材料接起来的话，该怎么接呢？其实这个背景里面就是我们去年等于是我们的参考的一个基准点。你 P 跟 N 的话，它们独立化完之后呢，那要接起来的话，你就让它的 E N 和背景之间在同样的高度底下。那比如说以这个 case， 我们把 P 稍微把它往上搬一点点，让它 E N 在相同的高度。那往上搬之后呢，那中间的话，你再把它的能带点连接起来，所以就会像右边的这样子的位置。所以你看，这边遮起来的话。这边其实就是我们的那个 P 型嘛 ，E C P P P 这样子下方嘛，那右半边这边的话就是 N 型嘛，那中间就是你接下来之后，到时候你把 E 能让它在下面的这个水平线的高度这样子，那当然中间的话，你就是直接把它连接起来的话，就可以去完成这个简单的这个连接它的这个能带图。那当然就是说能带图我们。现在知道说要在热边的时候，你要怎么接？一直稍微会画，但等一下会解释为什么这个电子是在相同高度底下。那我们还是来了解一下，说它内部这两个材料，它内部的材质的流动。我们刚刚提到说 ，T 型里面的那个多数材质是电动嘛？那 N 型里面相对来说，电动在 N 型里面是少数材质嘛？所以。以电动的浓度来比较的话，这边的电动浓度是远大于那个 N 型材料里面电动浓度。所以当这两个材料碰在一起靠近的时候呢，
它就会出现像一张讲到的扩散机，扩散是从浓度高的地方往浓度低的地方去扩散。所以 P 跟 N 接起来之后，电动就会大量的从阴线往右半边、N 线那边去跑。好，那如果说我们先考虑完电动的角度，那现在考虑电池一样，在分析里面电池的数量比较多的，那在群体里面电池的数量是很少，是少数在内。所以碰起来的话，它的电池往左半边去跑，那这样子跑动的过程中，我们知道说，其实为什么这个P型的 N 型里面它会有电动和那个电子的存在，主要就是我们一开始掺杂进来的那个杂质的原子。所以掺杂进来的杂质原子的话，其实每一个每就是，比如说P型掺杂进来是那个受体的那个杂质原子，那它要丢出一个电动的话，其实它就多元化。也就是 P 型里面的话，它会有 Na 负这样子的一个离子在里头，它实际上是固定在金格的位置当中，是不会移动。会移动的只有电子和电动这两种原子。那相对来说的话 ，N 型非常重要，是因为你一开始掺杂进来的那个湿体的电子，它游离化之后丢出一个电子，那湿体的游离化变成湿体这样子的离子 Nb 存在在。N 型的半个材料晶体当中还是不会移动的。那我们这样子两个碰在一起，它扩散的情形出现之后，我们知道当电子和电动它们两个碰在一起相撞之后，它们就会两两复合，两两消失掉了。所以特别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的话，就是当我们接在一起的时候，那它一开始出现的画面就是这里的电动会大量的往右边跑，这里的电子会大量的往左边跑。那它在跑动过程中，两个相碰相撞，所以电子和电动它们就两两复合消失。所以在中间这一个部分的话，就是说持续一段时间之后，它的载体数目就会变得越来越少。那它会留下这种我们这里写的这个正，或者这里的正不是电动，这里的正指的是它在 N 型材料掺杂完进来之后，它游离化之后的这个 Nb plus 这个杂质体质。所以这个正的话，其实它是固定在这个位置的那个晶体是不会移动的。所以你要稍微加注一下，我们这里的正负指的不是电动，是这里的正指的是这个游离化之后 Nb plus 开始掺杂它的游离化之后会移动的这个杂质的那个离子。那这里的负的话是P 型掺杂进来之后，它的那个受体的游离化是用的那个受体，所以它就会有固定的那个这个游离化的离子在这个位置不动，而且这个位置我们刚刚提到，因为它的那个电子电动交汇复合掉，所以它就会载体数目的话在这里就会越来越少，所以它就会在这样子的空间里面呢，就会存在一个极大的这个电场，这个会有一个电场帮它从这里的。带正面这个那个尸体的离子指向带负面的受体的离子，所以它就有一个电场方向右边往左半边去指这样子。那我们就把这样子的这个区块，我们叫做控滑区。那当然所谓的控滑区的话，指的就是说它在这个控滑区里面，包括电子跟电动的话，它不会在这个控滑区里面久，因为它存在一个强大的电场。一旦比如说我们有一颗那个电动从那边跑出来的话，那个电波常常传进去，那它就是并没有办法在这里一个运用所在。所以我现在这一页的重点就是在于说，我们知道二级体系要写的二级体系很简单，因为 P 跟 N 两种材料，那你把它接在一起的时候，你要有两个一开始接在一起的那个画面，就是他们会从两种材质会从同一个地方往A 的地方去扩散，那扩散的相碰触后就会复合消失，它会在界面的这个灰灰的这个范围里面，那留下了这些那个尸体和受体的杂质的离子，它在这个空间里面是不会动。那这些在这个空间里面这些杂质离子不会动的话，它就会在中间这边形成一个强大的离子，从带正面的这个尸体离子是相带负面的受体的离子。那其实我们后面会讨论到说这些那个。离子我们把它叫空间电荷，所以说，中间的这个区域呢就不会，因为有一个强大电场，就不会有那个载体在这个区域里面久留。那我们就单把这片区域叫做控滑区，它都不会有这个载体存在。那其实除了控滑区之外，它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
二兼并二去，其实就是跟我们刚刚提到的一些杂质离子其实是有关系的。OK， 所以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稍微把这个人带的概念把它引进来。好，那现在接下来这一块的话，其实就是要来看说，哎，为什么它两个材料接在一起的时候，它的背景呢，其实是在一个固定的水平高度是不会改变的。那其实最主要原因就是说，我们所谓的热平衡的话，指的就是说，不给它额外的能量、额外的刺激，是在一个固定温度底下。那当这两个材料接在一起之后，你不在不改变任何条件的情况呢，它慢慢里面会出现一个稳态嘛，就是说它的扩散电流和能量里面都是两样抵消的。这里所谓的话，我们看电子好了，电子的话会，我们刚提到说它会从正极材料里面往右半边去扩散嘛，它会有这样子的情形，会往右半边去扩散，能量比较高。可是我们这里存在的那个空马区这个电场的话，其实会造成我们右半边这边的电子往左半边去移动，所以等于是说，原本它其实达到这个热平衡的稳定状态的话，并不代表说它里面的载体都完全不会动，它其实是一个，比如说从这边扩散出来一颗的话，这个电场会驱动另外一颗的那个电子过来，所以它是达到一个相互抵消的平衡的状态，所以当它达到这样子的平衡状态的话，就会形成老师刚刚讲的，就是说这个扩散电流是因为浓度，它从右半边电子的右半边跑过来的话，它会跟那个空间电荷里面的，就空马区里面的那个电场去驱动这个电流，两边去互相抵消。好，那我们就把那个我们在上面讲学到的那个驱动电流，就调电流跟那个扩散电流两个成分呢，把它加总起来。因为就是说两边比较的话，当然代表就是说，到时候那个去把它加总起来的话，应该是会为那把它带进来，带进来的话就会有这边的这个结果。那但这边的话，其实我们要用到的这个概念的话，还有其他的那个东西，都是在稍微跟大家补充的。是因为我们这边其实最后希望的话，我就把结果先说出来，就是说我们希望去看说，在不同位置的地方呢，它的被溶解第二部的话是不会有变化的。那当然，这也是要注意说，我们为什么开始接在一起的时候，它的被溶解是在固定的一个高度底下。上一章的第11页的话，我们会讲到说，这个电场，这个意思是电场，它是在等于1/N。所以在上一章11页，我们可以得到这个。然后另外的话，我们在20页得到那个。爱因斯坦说：“其
下来的话，我们还要再在完成这个事之前，我们还要用到一点点在第一张的。其实，有些我们光天老师都直接把这个事情给大家。
以就是你会发现说前面两个就是你要把它学好，因为后面这次我讨论的话是都要用到里面的一些概念，包括就是说我们在第二章实验的时候还有一个电厂的这样子的方式来表现，以及还有到二十三关系式。那接下来的话当然就是说我们知道它在分量材料里面呢，它会有这样子驱动跟扩散的那个电流成分，它的表示是带进来，那带进来的话之后，因为我们知道对这个电的界面形成完之后，它然后就从这个图形开始意识到说，它这两个成分的话会是互相抵消掉的。比如说电子的话，它会从温度高的地方往低的地方去扩散，可是这个透马区里面的这个电子的话，它会造成说有一个驱动的成分，就是让电子的话相对来说从那这两个东西就会两两抵消掉，所以抵消的情况下，那就是在咱们之前讲这两个成分加上起来的话，应该是会为零的。那我们当然就是把它的这个加入电的时候，不然就跟用上面的把一些相啊带进来，它是电子的话，那以及那个或者是说一个改变，就是跟这个氢离子有关这个表示间。是为例，那当然我们另外还要用到在第一章后面学到的这个电动理论的话，它可以跟分子对比的加电之间的关系呢，它是对量子去做一个微分完之后，这也会变数理论的一个设计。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再把这一个在上面最后一章的事情，看我这边出来最后的结果的话，结果可以得到说，在这个 PN 界面接起来。它的 EN 辐射是不会随着它的位置而发生任何的变化，所以就不用在这个等待图这个讨论。就是说 P 跟 N 两个材料它的等待图要把它接起来的话，就让它的 EN 辐射到表面的一个准备，它是一个水平这样子的状态。在这里的情况之下，就是说包括我们这边的 P 的界面，还有未来我们学到的其他元件的话，只要你们去做任何偏压的改变的话，它一开始热的时候还有一个对比值都会在相同高度。现在这边也是讲说，如果以电子的角度来看的话，其实你整个过程中间还会得到相同的结果。那所以这边的话，当然就是除了这一个被文件，它是到时候会呈现一个地址之外，这个图形其实跟前面那个图形是差不多的，那它只是把它画得更稍微更详细一点，它把一些包括镜片后的这个概念也把它画进来。那我们在第二章的时候稍微提到镜片位置的概念，这个镜片位的话，它其实是越往下是越大的，那它这里有稍微也是用到那个帕索尔这一个关系，这个镜片位的话，它跟空间电荷他们之间会不会有满足底下最底下的这一个式子，比如说这个镜片位的二次的分项的话，它是会来自这个电场的那个负的电场的梯度。那当然我们知道电场的那个梯度会被上次上面有讲到，就是它的空间电荷密度去除以它的镜片场数，所以就是把它用这样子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OK， 那其实这里最主要的后果是底下这里的等一下一连串的讨论的话，是要讨论出来，就是说这个 PN 界面形成完之后，界面处会有一个内建的电荷。那内建电荷这里的概念其实很重要，就是基本上我们在这里的讨论这里的计算，到后面的题目都要申请计算出这个 VPI。那这个 VPI 从这个等待图的角度是怎样的？就是说你VPI 就是从 N 型这边，它要跨过一个幅度、一个高度，电子才能从 N 型进入到 P 型，所以这里等于是说，它等于有点像是能障一个障碍打在那个电子必须要至少大于这样子的能障，它才可以被驱动、可以被推动过来进入到另外这一侧。那我就把这个 VPI 叫做这个 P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现在来讨论哪一个歌，这个金融的歌曲，它等于是说本身材料的话，它就要维持变中性，变中性材料，所以这些空间电动的总和的话，看起来刚才会是为例。那另外的话，它的既然它的那个空间电的价值为例的话，如果带回来我们前面的这个最底下的这个黄色框形的话，小炮是为例的话，那它代表的意思在于是这个金天位的分数的相似率，要是为例。好，那我们就现在就是把这个 P N 界面的各个区块把它分开讨论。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P 型的中心区。什么叫 P 型的中心区？其实你 P N 界面到时候形成完之后，我们知道这一整块是 P 型的材料嘛，那这一整块是 N 型的材料嘛。那我们刚刚提到说，中间最贵的部分是空发区嘛，所以你大致上我们到时候在描述的话，这个是界面 P N 界面这一段的话就是 P 型的空发区。那这一段就是 N 型的空发区，那空发区以外的话，我们就把它叫做中心区，也就是说，剩下这段白色的话，就是 P 型的中心区、空发区以外的这个区段。那 N 型空发区以外的这个区段的话，就是 N 型的中心区。所以你现在每区它的那个名字的话，要稍微去把它标注一下，中间这一段是空发区，那空发区以外的话，就把它叫做中心区。那我们现在就是把它分段来讨论。我们现在看 P 型的中心区，也就是比较靠近左半边这一侧。P 型的中心区的话，当然它掺杂的那个类型就是主要是那个受体的大直径，所以说现在 P 型区不管是在中心区的空发区也好，它其实它的那个尸体的那个杂质的浓度其实是趋近于底的，它是多比较多的它掺杂，而且在 P 型的那个中心区的话，其实它还是存在有那个。再一次的，我们只是提到说，空发区里面的话，它因为有一个强大的那个连接电场存在嘛，所以在空发区里面是不会有载子，是在空发区以外的那个中心区的话，载子是存在的。那既然它是 P 型的材料的话，当然它的载子，多数载子是电动嘛，电动会是远大于那个电子N这样子的那个浓度的大小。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当然我们接下来都要去讨论到说，在中心区它的那个静电位的话，静电位其实从图形来看的话，在 P 型中心区的静电位是这一段，也就是 EI 和 EF 之间的那个这一段的差别嘛，叫做在 P 型的静电位。那 N 型这边的话，依然是 EI 跟 EF 之间的差别，叫做。所以这里的静电位的话，对 P 型和刚才材料来讲，这两个之间的差距，那为什么要除以 QC， 就是只是一个单位的问题。在这里的讨论的话，我 EIEF 都是以那个电子伏特，那你电子伏特去除以这样子的一个单位电的话，其实这里出来的这个静电位单位就是一般的那个 Ω 而已。所以这里在 P 型的中心区的话，它的左半边的那个静电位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进一步就可以把它描述成这样。那为什么可以表示成这样？其实是跟它一开始我们刚刚这边的设定有关，包括就是说我们知道在 P 型里面，它本身电子的浓度还有掺杂进来的那个主要是受体，所以尸体的那个杂质跟它电子浓度是趋近于零的。那在 P 型材料里面，多数在什么电动的浓度是跟你开始掺杂进来的那个浓度大小有关。那我们同样这个事实，我们在黑板底下用到在图上，就已经知道说电动浓度可以把它那个 EI 和 EF 这样子的光学相来表示。所以你进一步的把我们知道说这是从图形的定义，那这是我们在第一章提到实质定义。那我们把它稍微转变一下，因为这里都有 EI 解析的图，那你就等于是把这个 NI 把它除过去，然后再两边取豆腐，然后再把它这里可以嘛，就是就差一个这个就可以这样的表示出来，就可以把它描述成这样。那这里因为我们知道 P 就是等于 NA 嘛，所以这个除过去的话，这里原本是 P， 那是用 NA 表示的。所以我这里在第一个这个事实在这一页的话再讲一遍，就是说首先我们要知道说这个 PN 界面它的各个区域。两侧是中心区嘛？那你从
现在已经知道两边各自的进电位网之后呢，其实你会发现它的，我们刚刚从图形来看，这个最主要的这个内部的电位的话，其实是这两个高度的加总起来，就是说，等于是这里的 EC 和这边 EC 相差这个幅度啊，其实就是这一段的高度加上这一段的加上这一段的高度。那你把它高度这样加，就是为什么后面会变成相点？其实你把它视为是一个垂感的一个问题，就是说，重点是这两个的那个绝对值要去把它加总起来。所以你要变成一个垂感的话，当然表示出来的话就是正的那个，就减掉负的那个东西。那当然这两个相减，如果我们刚刚在底下这个相减的话，当然就是变成说那些都是稍微变成是两个相乘。所以最后的这个结果的话，这个事实要稍微背一下，就是说我们的对一个电经验来讲的话，它形成这个界面，它有一个高度一个能障，就是 N 那边比较低，然后 P 这边比较高，电子要从 N 那边进入到 P 的话，要跨过这个内线定位的高度，而这个内线定位的高度跟它两侧的参展幅度有关。那你等于是说在不同参展幅度把它带起来，然后在这个度底下带起来的话，就可以去计算出说它这个电界面是多少这个。上半部这边的话，其实还有一个我才没有讲，就是说它这个曲线画哦，应该是写这些，它是描述说生化家和硒这两个材料，它在不同三大浓度底下的那个静电位的那个大小。那我们知道说，在第一章学到，就是生化家它本身这个材料它内部的 N 值浓度，就是 Ni 的话是比这里可能 Ni 还要来个小。那所以带进来的话，我们刚刚前面这边的话 ，Ni 是在那个分母部分嘛，那你分母如果是比较小的话，那带出来的那个静电位的话，其实是会在说它是会在不同参展里面都是比硒还要来大，主要是跟这个分子关。OK， 所以我们今天的话，等于最后的话稍微来介绍一下，就是说在接面靠近接面的这个后发区，它的一些概念的机制，把它用这样的图形来表述出来。那当然，如果回到我们今天一开始第四页这边介绍的这个流程的话，我们指的后发区就是这个灰色的这个区域嘛。那我们知道说在 N 型的空发区里面会有那个带正
念这一种实体离子空间电荷的这个位置。那在 P 型的空包区里面的话，会有带负电的这种一个受体的离子固定在这个位置不动。那我们就把这边的这个概念再进一步的来延伸来谈。我们这里的话指的就是说，因为它这边是说，这个纵轴以左的话，就是全部这边是我们的 N 型的半导体材料嘛。那这个纵轴以纵轴以右，不好意思，纵轴以右的话是 N 型的半导体材料。那以左的话，这边的话是 P 型的半导体材料。那在中间这边的话，其实就是我们指的这个空白区的这个范围嘛。那空白区以外的话，这边是 N 型的中心区；空白区以外这边的话是 P 型的中心区嘛。那我们把空白区里面的这里的那个空间电荷，也就是这里的正跟负的话，指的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游离化之后固定不动的那些实体和受体的离子，它的那个分布的那个情形。那它这边分布的话，其实它就是，以右这边的话，它把它画在分轴以上的话，指的就是说在 N 型的空白区里面的话，会有带正电的这些空间电荷存在在这边。那那个在 T 型这边会有带负电的这个空间电荷。那我们知道说它实际的那个情况的话，就是说空白区跟中心区中间的话，还会有一个过渡区，也就是它的那个空间电荷的话，其实是缓缓突然间，它空白区里面都有空间电荷嘛，那离开空白区进入到中心区的话，它会空间电荷量会慢慢的下滑，会有一个这样子的那个过渡区，不管是左右两边都是有这样子的情况。那当然我们为了要简化这样子的描述，其实我们到后面绝大部分的讨论的话，都会以比较右半边这样子的形式来表示，也就是说我们会忽略它的那个过渡区，也就是说我们假设说空乏区里面的这边的那个实体的那个离子那个浓度的话，是空间电荷浓度高度的话是这样子高度，那一旦它离开了空乏区的话，它整个那个空间电荷就降为零了，它只有在空乏区以内才有N 型这边的空白区才有这种带正电的实体的离子，那相对来说在 P 型的空白区里面才有带负电的这些那空间电荷在这个位置，那一旦它脱离了它的这个空白区的范围，进入到 P 型中间区的话，这些空间电荷当然是降为零的。所以你会看到这样子两个这样子上下两个这样长方形的那个分布。那我们其实到后面的话还会进一步的去讨论到说，我们知道空白区整个宽度是中心的这一个部分宽度，那么我们会想要知道说，到底这个空白区涵盖在 N 型这一侧的那个宽度，就是从零到 x n 这一段的那个长度是多长？那以及从零到负 x p， 但这段的长度是 x p 这样子的长度。我们到时候总空白区的那宽度了解完之后呢，我会想要知道有那多大成分比例是放在 N 型里面，那有多大成分比例放在 P 型里面。当然这里我们之后会再细部一些讨论。那当然这里的话，我们再回过头来，就是说，首先你要知道说这里的这个图形要呈现的概念是什么，就是呈现在空界面以外这些空白区呢，它的空间电荷的分布，那当然带正电带负电就画在分布的上面以及下面。那我们为了进行讨论，把这个过渡区的这个概念把它省略，把它简化成右半边这样子的这个图形。好，那右半边这样子的图形的话，其实就是进一步的，我们再把我们刚刚的那个发动关系式的话，在这个发动关系式知道说，这个静电位的二次微分是等于总空间电荷它的那个空间电荷密度去除以介电场数带给负号。那我们知道说在空乏区里面是不会有载子的存在，包括电子跟电动的话，它都会被这个空乏区里面的电场扫出去。所以如果这个式子来讲，我们如果单看空乏区里面的话，是空乏区里面 P 跟 N 是为零的，因为我们知道空乏区里面不会有这些载子的存在，所以你进一步的才可以写出我们第几个最底下这个式子。最底下这个式子的话，其实就是那个 P 跟 N 的话，它都为零代表，因为我们知道在空乏区里面是不会有这些载子的存在，所以才会满足最底下这个式子。那我们后面的讨论的话，其实
先从那个带正面的空间要切换成带负面的空间，就是我们刚刚前面的那个讨论中，把这样子的偏见面叫做总界面。那你可能会因为你的自身的条件过程不同的话，其实会可以让它形成另外一种偏见面，就是说底下这种线性渐变界面，它是有点这样子有一个斜率下来的。那但后面的讨论的话，其实这种总界面讨论是相对比较单纯，可能我们后面也会稍微带到这个线性渐变界面，它是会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点。那我们这里先稍微介绍一下说，其实总界面我们简化画是这样子，两块这样子空间面在一个斜对角位置嘛。那实际上的话，它其实没那么陡，它其实还是有一点点这样子的幅度，不过它已经很接近那个这边画这个总界面。那要形成这样子总界面的话，其实过程当中的话是用一些比较浅层的那扩散的方式，让它形成这样子总界面，或者是比较低能量的粒子物质，才可以让它有这样子总界面的那个结构出现。那如果你要形成线性渐变界面的话，就是它的那个自身是改变，变成是比较深层的扩散，或者比较高能量的粒子物质，然后让它的这个界面，它有一个这样子的斜率出现，它的那个下降。最后的话，我们就会去直接去描述出说。